时间的尽头。185年后醒来的逻辑没有迎来末日之战，而是当时人类科技已经有了突飞猛进的发展，人类文明已经分为地球国际和间地国际，已经拥有了超过2000艘恒星级战舰，而且能达到光速的15%，已经超越了3体舰队的速度。人类的自信心也是空前的膨胀，甚至在一厢情愿的等待3星人来和谈。于是呢，行星防疫理事会认为面壁者计划可以落幕了，所以逻辑醒来后就被解除了面壁者身份，自己的妻女也只需要提交申请后就可以复赎过来，仿佛世间的一切都已经向美好的方向发展。但在解除面壁者身份的现场西恩斯被他的妻子三山惠子宣布破壁。思想刚硬也不是给人类烙上抵抗3体人必胜的信念，而是刚刚相反，是彻彻底底的失败主义和逃亡主义。如今在间地国际中已经有很多高层都是刚硬主义，西恩斯骗过了所有人除了妻子之外，随后三山惠子自杀，这个场景非常的悲凉。一对相濡以沫的夫妻，结果是相互的欺骗。逻辑被解除面壁者身份，那么遭遇了6次暗杀，都是被大使一一化解的。3体星人对逻辑总共实施了9次暗杀，其中7次是被大使化解的。西恩斯的破壁和逻辑频繁召集暗杀都没有被行星防疫理事会重视，所以从这一点我们可以悟出对自己真正重视的人不是我们自己人，往往是我们的敌人和竞争对手。例如在股市中，真正了解散户的是谁呢？不是你自己，而是庄家。庄家研究的就是散户的心理。言归正传，解除面壁者身份后的逻辑没有人记得他，认为那就是一个笑话，一个对星星诅咒的人。期间逻辑听说了大低谷、文艺复兴，也被像给岁月以文明而不是给文明以岁月这样的话震撼到。来到这个时代的除了逻辑大使，还有张北海。张北海的形象是积极乐观的，对未来之战是抱有必胜之心的政工干部。在这个时候间地国际当中，这样的人是非常炙手可热的。因为刚硬族的出现，而且非常隐秘，无法清除。为了保障每一艘战舰上都能够被自己所控制，战舰上配了1名执行舰长，不用负责技术，只需要在关键时刻可以掌控战舰。张北海当仁不让的成了自然选择号的舰长，而真正的舰长是一个大美女，名叫东方妍希。张北海并没有做一个名义上的这个舰长，而是认认真真学习舰上的一切操控，日子在安逸平淡当中度过。3星人要200年后到达地球，但通过哈勃射电望远镜可以看到，3体文明的一个探测器即将到达太阳系。面对当初出发的时候1000艘战舰，在慢慢的这个征途当中大量损耗，到现在仅剩下300艘左右，速度没有人力的快，数量不及人力的多。这个时候派来地球一个微小的探测器能做什么呢？人类通过各种的意淫后一致认为可能是来和人类和谈的，由此还展开了多次讨论，认为应该如何去处置3体人。在人类的讨论还没有结果的时候，3体星人的探测器一个像水滴一样仅3米长的金属水滴来到了太阳系，人类开始沸腾了。万人空巷都想一睹这个特定的历史时刻，见证3体星人向人类求和的历史时刻。每个人脸上都洋溢着作为人类的骄傲。联合国也是充满了自信，于是派出了全部的2000艘战舰去拦截这个3体星人派往地球的水滴。当然也有例外就是由张北海控制的自然选择号，他强制2000多名船员进入深海状态，直接以前进4的速度向着水滴的反方向逃离。人类在搞不清状态的情况下，派出了4艘战舰去追击自然选择号。与此同时，丁仪作为人类的代表，最先接触了水滴，一个光滑如镜面的全金属水滴，那么放大几万倍甚至几十万倍都是如镜面一样。这种技术是远非人类所能达到的。在丁仪的意境下，他说：“孩子们，快跑啊！”在丁仪的意境下，仅有2艘战舰提前进入深海状态的战舰得以逃脱，其他所有战舰以天空为背景，全部如烟花般在空中绽放。几十分钟时间，人类引以为傲的2000艘战舰像放鞭炮一样灰飞烟灭，这人类历史上最贵的炮仗。战争中看不到敌人，只有那颗人畜无害的水滴。弱小和无知不是你生存的障碍，傲慢才是。就好比你拿着100万进入股市，你以为你很强大，除了那100万之外，你什么都不懂。要知道，你一旦进入股市，那么就意味着你将与世界上最聪明的人进行博弈，这是一个合法抢劫的地方。如此傲慢的你，在股市中要生存下来真的很难。如果人类是一窝蚂蚁，那水滴就是3体文明中一壶开水而已。一眨眼的功夫，浇灭了人类所有的幻想。末日之战的真实场景要精彩1万倍，我会在后期的分集中讲解，尽量让观众老爷们感受到精彩。末日之战幸存下来仅有6艘战舰，这是人类的舆论又变了。前一刻在批判张北海贪生怕死背叛人类的人，又把他当做了公认的英雄。而6艘战舰上的幸存者成了延续人类文明的全部希望。
但也仅有个别人知道，他们将面临无尽的黑暗。在无边黑暗的宇宙中，全新物种的新能力将诞生，人性将在猜疑链这如毒蛇般阴暗邪恶的规则中洗礼。有家可归的人永远无法体会到流浪者的惶惑，更何况这是失去了地球家园在宇宙中的流浪者。茫茫宇宙中，哪里才是这些流浪者的落脚点？也许是2000年，也许是6000年才可能到达新的家园。把所有飞船的资源加到一起，也只能够一艘飞船勉强抵达目的地。大家心里都很清楚这个残酷的事实，飞船之间开始相互猜疑，都担心彼此遭到对方的偷袭。就在张北海艰难抉择后，即将按下毁灭其他战舰的按钮的时候，终极瑰丽号比他快了几秒钟。在这一次黑暗战役中，除了蓝色空间号，全部被毁灭。在飞船爆炸前，张北海说了这样的一句话：没关系，都一样的。话语中全是沧桑悲凉，也有解脱。同样的事情也在另外2艘战舰当中上演。青铜时代号击杀了量子号，获得了量子号的物资，最终由蓝色空间号以青铜时代号承载着人类所有的希望飞上宇宙的深处。作为一个守护地球文明的军人，张北海身上有太多的闪光点，后期在分集中会详细讲到，希望你能关注本频道。罗辑在得知黑暗战役发生后，没有一点惊讶，似乎一切都在他的意料中。山体的水滴在消灭了人类舰队后，快速扑向地球，目标就是罗辑。但就在即将击杀罗辑的前7分钟，水滴转向了太阳。在选择击杀罗辑和封锁太阳之间，三体星人选择了封锁太阳，这是三体星人做错的第2个选择。那第一个错误决定是什么呢？观众老爷们知道吗？请打在评论区。就在罗辑以为大难不死，回到城区时，受到了所有人的崇拜，因为有一位天文学家发现，之前被罗辑诅咒过的那颗恒星真的被摧毁了。因为这一次的精准的预言，全人类把罗辑视为了救世主。作者刘慈欣对人性的善变真的有深刻的理解。罗辑被封神后，再次成为了面壁者，是唯一的面壁者。他第一次以大师讲述了自己悟出的黑暗森林法则。整个浩瀚无边的宇宙中，就好比是一片黑暗森林，每一个文明都是持枪的猎人，他们在森林中小心翼翼，因为一旦暴露位置，就会被其他人所发现。看到无论是敌是友，那最好的方法就是消灭它。所以在整个宇宙中，任何一个文明一旦暴露位置，都会遭到高等文明的打击。这就是被他发射过坐标的恒星毁灭的原因。再次成为面壁者的罗辑已经无事可干，因为验证了向宇宙发射3星坐标可以威胁3星人，但是现在太阳已经被锁死，所以罗辑真的没什么可做的了。行星防御理事会一次交给他一项任务，就是雪地工程，类似于当初尼迪亚斯的同归于尽的裹挟方案一样。无事可干的罗辑对雪地工程非常的投入。但讽刺的是呢，三体舰队要200年后才到来。那么苟且平安太久的人类又开始对罗辑不满，认为他就是在干毫无意义的事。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历史会不断的重演。这个时候的罗辑真的很悲凉，遭人唾骂，受人白眼，被社区驱逐。坐个顺风车被人认出来之后还被赶下车。说实话，看到这个地方我心里憋得很难受。这就是优秀作品该有的样子，让读者身临其境，感同身受，震撼牵动着读者的心。不扯远了，罗辑背着铁锹步行几公里来到郊外，开始为自己挖墓。接下来就是三体的名场面。罗辑拿出枪对准自己的脑袋说，我要和三体世界对话。因为有质子的存在罗辑的一举一动三体人都能够看得到。他的大意就是我已经够惨了，我随时可以死，但我身上有摇篮系统，一旦我失去生命特征，那么摇篮系统就会控制核弹爆炸，形成爆炸的光点就是三体星系坐标。那么所以你们立刻与我对话。不出所料，3颗呈3维状态的质子出现在罗辑的面前，统一显示做熟。三体星人看到这个架势彻底慌了，他们的目的本身就是想霸占地球，没想到罗辑这一招非常的阴险，他们不仅得不到地球，而且呢连三体星系都会毁灭掉。迫不得已，三体星人只能够暂时妥协，放弃了侵占地球的想法。在这一段和平的时间被称为威慑之言。那么对已经看过黑暗森林理论的人来说黑暗森林理论很容易理解，没什么复杂的。关于黑暗森林理论的引用、讨论和争议，直到今天还在广泛的发生。它在科幻界的影响力已经无限接近于阿西莫夫机器人3定律了。最后罗辑对三体星人说了什么？三体文明在未来又将如何与地球文明和平相处？在三体文明之外，还有哪些更高等的地外文明？请继续关注冯成阁作品下个合集《死神永生》。